到自己的生命密码呢？ OK， 我现在教大家如何找到你的生命密码。首先你先把西元的出生年月日列出来。西元出生年月日列出来，假装我是1983年11月20号出生的，这样子吗？是的，我们就把数字逐一想象到个位数，比如说像你刚说的这位生日来讲，我们就是1+9+8+3+1+1+2+4。嗯，对。那加起来我看一下，29。对。可是这样子好像没有办法变成个位数啊。对，一直加到个位数，所以2+1+9=11，1+1=1就是二。所以刚那位如果在那天出生的话，他的就是二号的人，生命密码是二号。原来如此，那所以大家记得喽。刚刚我们举的例子是1983年11月24号出生的朋友，那他就是把他每一个数字给他拆开来加，日加加加加到他最后剩下的一个个位数而已。像刚刚我们教后面29就变成2+9变成11，11，1+1变成2，所以他二号人哦。所以你的生命密码是什么呢？去算一下吧。接下来我们要讲感情的369这三种号码的朋友，知道感情、爱情大家都想要嘛，所以现在我们邀请沈瑞老师来帮我们说明一下，369号朋友们在感情上面有一些什么样的特质呢？在七月需要注意的。七月的部分其实对所有数字来说感情量都是很大的，但对369来说特别有感觉，所以成对、成双成对和合作双赢，这是一个就369号的七月的重点。那因为在工作上和事业上你会有很多合伙的机会，那你有很多贵人来帮助你，所以要把握好好的机会沟通和去创造，创造大家共赢的一个结果和趋势。那在感情上呢，369号的人是非常幸运的，单身的人很有机会遇到新的对象。真的？是的，所以赶快去把握，如果有喜欢的就主动出击。如果已经有伴的人，他你们的感情也会更融洽，所以是一个很好的就情感的交流的一个月。那在人际上啊，你会发现不管是在职场上可能上司很照顾你，或是有一些新同事跟你很好，亦或者你就是创业者，或者是参加一些活动，都会有一些像天使或贵人来帮助你，让你的生活更美好。所以在情感上369号的人可以好好享受七月份很好的一个这种互动的能量。369号朋友你们真的出运了啦，天使都要照顾你们呢，贵人运梦。OK， 我们等一下来个别解析喽。今天我要讲到三号朋友，三号朋友现在沈瑞老师要告诉你们关于感情，你们该注意什么事情呢？三号的人其实你们本身就对自己喜好是蛮知道、蛮坚持的，可是，在七月份要更诚实对于自己的喜恶，然后要创新，然后要自在的做自己，这是七月份的重点。所以，第一就是诚实面对自己的喜恶，用创新的方式来争取自己想要的，不要一定要遵循世俗或是对社会的趋势，你用你自己创新的方式打造你自己的个人品牌形象，这个时候不管在情感上或是有贵人看到你，就会比较容易被注意到。然后呢，因为要对自己诚实嘛，对于想要的就是主动出击，主动争取，正面迎击，不偷懒，不逃避，就是做自己，然后不要害怕，因为你是一个在这个月是很有才华和很闪亮的。那基于此，接着以上的原则，你在七月会有一个很好、很幸运的一个月。布灵布灵的三号人，你们要特别要自信一点哦。凡是你要的，你要主动出击。对，越做自己就是收获越大。越做自己就是收获越大，听到了没？接下来感情方面还有六号人，六号人赶快照过来，轮到你们啦。六号人啊，在感情部分也是有非常有感觉，在七月份。那因为七月份的时候，对六号人来讲会有一个快速变动，你要接受新领域，对生命的所有事情做 say yes。但是因为六号人本身是一个非常有责任感的，他可能会对于这个新的领域会有一些比较多的想法，或是他会
就是比较放不开，但是呢因为这个月的能量就是注入一个新的活水的能量，所以六号人就是尝试各种的可能性，你可能可以尝试不同的社交圈，尝试不同的，不管如果你是工作上不同的行业，亦或者是新的技能，就是赶快去学吧，因为它是一个快速变动的一个月，那你就是要顺着这个流，然后接受这样的速度去调整。那有些责任感不是你应该担的就放下，假设你只是就是很开心的去把它当做一个游戏和体验的话，七月份会给你非常好的变动和新的能量。嗯，六号人特别注意喽，时候稍稍的比较尽责一点，所以有时会给我们感觉比较老实。那我相信六号的朋友，如果在这个月可以像陈元老师前面所提到的，去尝试一些新的东西，好好改进一下或改善一下自己的交友圈或人际关系，我相信一定可以得到一个不错的感交流的关系哦。嗯、感情方面还剩下九号人了，九号的朋友，你们上厕所回来了没 ？OK， 好。嗯，现在陈元老师要讲一讲九号人在感情方面，在2020年七月的时候该注意什么事情呢？九号人其实在七月份非常的欢乐和很 lucky， 欢乐，对，因为九号人本来就是很喜欢就是大家在一起很开心 party party 的感觉，嗯，那七号刚好就是这样子的能量进来，所以新的能量会让你觉得很兴奋，然后又有很多新的朋友新的面孔的出现，所以你会有很多那个跟新朋友或是旧朋友但是去了很多新的地方，嗯，那种很欢乐的场合啊，吃喝玩乐这一些，对，所以情感交流非常充沛的，那你就要把握这个很强的能量。当然九号的人本来就很喜欢帮助别人，嗯，在这个时候你多去做一些公益或是什么或者是服务社会或者是帮助你的朋友的这些事情，其实在未来都会也会回到自己的身上，所以九号就留意新的欢乐聚会、新的合作伙伴、新的感情对象和新的贵人出现吧，就是很 happy 的一个月。哎，九号朋友，你们现在真的要出运了哦！新的能量、新的人际关系、新的感情关系，可能都出现在你生命里面。七月好像就是你翻新的月份了呢，嗯，所以赶快趁这个时候把自己翻新一下吧。嗯 ，Go Go。三六九号人，他们需要注意哪些来让他们的感情运更加的顺畅呢？感情要很顺畅的话，我们就会合作和双赢嘛，但是如果沟通不良的话，遗漏细节没有那么好达到那么好的效果，所以人际交流很重要，嗯，但是人其实人心是很复杂的事情，怎么样去顺利的交流，怎么用他的语言然后让他可以感同身受，或者是说可以达到很良好的一个沟通效果，嗯，那我们又请 Sam 来告诉我们吧。OK，我们在 NLP 里面呢，我们面对人际上方面的沟通障碍，我们常常会用一个小技巧叫做三位人称，准备三张椅子让自己分开三个位置坐就可以了，同样的比较详细的做法我后面拍视频跟大家另外详细的说明哦。 OK， 好，我们2020年七月的运势现在已经告一段落啦，那在未来的日子里面，我一样的会邀请到水瑞娜老师来跟各位分享我们的生命灵数该怎么样去应对我们每一个月的运势，以及我会用 NLP 的形态来跟各位讲一下如何开运，那所以请大家期待啦，谢谢水瑞娜老师，谢谢大家，好，七月创新的能量，希望大家有一个美好的七月，好哦，那大家下期见啦，拜拜拜。